你知道被称为毒蛇杀手的动物是什么吗？一提起毒蛇，很多人都会感觉到很强的压迫感。这不仅是因为它属于自然界中为数不多的冷血动物，更是因为它们的毒素甚至能够让很多大型动物瞬间失去反抗的能力。不过自然界并不会让它们一家独大，就算强大如毒蛇，也会有害怕的动物。既然如此，那么能够让毒蛇都为之恐惧的生物究竟是何方神圣呢？其实自然界中能够免疫毒蛇毒素的生物有很多，例如被称为平头哥的蜜獾就是其中一种，不过它们并不能称得上凶猛，与真正的毒蛇杀手相比，终究是有些小巫见大巫了。而这种强大的物种其实是我国本土特有的猛禽，它们的名字叫做蛇雕。从名字就能够看出，蛇雕似乎天生就是为了与毒蛇抗衡而存在的，并且从人们对它们的研究中也发现，它们面对毒蛇的时确实十分凶猛。作为能够在天空中自由翱翔的猛禽，蛇雕拥有着十分庞大的体型以及非常优秀的视力，哪怕是在高空中也能够精准定位毒蛇所在的位置，然后利用自己的爪子抓住毒蛇的身体，再用尖锐的鸟喙来对毒蛇的头部进行撞击，就能够让它们瞬间失去反抗的能力。并且蛇雕在进食的时候也是十分迅速的，哪怕毒蛇还没有彻底死去，它们也敢将其一口吞下去，实在是令人佩服。也正是因为它们拥有着如此强大的能力，才成功坐上了毒蛇杀手这个位置。蛇雕能够一口吞下整条毒蛇，为什么它们却丝毫不会受到影响？让人想不通的是，很多大型肉食动物都无法抵御的毒蛇毒素，蛇雕却丝毫不在意，这让人不禁有些怀疑，难道它们有什么抵御毒素的秘密武器吗？其实自然界中的大部分毒蛇分泌出的毒素都是血液循环类毒素，只有进入动物的血液中才能发挥出应有的毒性，所以蛇雕如果仅仅是将其吞了下去，并不会受到毒素的影响。况且蛇雕体内还拥有着很强的胃酸，当它们吃下毒蛇之后，很快就能够将其进行分解，因此这样一来，蛇雕才不会受到影响。可是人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？蛇雕捕食毒蛇的频率这么高，难道就从来不会被毒蛇咬伤吗？按理来说，概率再小的事情都是会发生的，不过至今为止我们都没有听说过蛇雕因为被毒蛇咬中而死亡的案例，这到底是为啥呢？其实这是因为蛇雕与毒蛇的体型差距比较大，并且它们还是从空中进行捕食的，所以毒蛇很少有机会能够进行反击。再加上蛇雕的两个爪子上长满了鳞片，身体上更是布满了厚重的羽毛，导致毒蛇的毒牙根本无法穿透，因此它们就没有办法向蛇雕体内注射毒素，所以蛇雕因为毒蛇毒素而死亡的概率几乎为零。能够完全无视毒蛇体内的毒素，蛇雕毒蛇杀手的称号看来是名副其实的。据说蛇雕的羽毛带有毒素，这种说法到底是确有其事还是空穴来风？在我国有一个成语叫做饮鸩止渴，经过专家们的研究发现，这里所谓的鸩指的就是蛇雕。古时候人们认为，由于蛇雕长期将毒蛇作为食物，所以它们的羽毛久而久之也会沾染上毒性，因此能够用来制作毒酒。那么事实真的如此吗？其实专家们针对这一问题也进行了仔细的研究，结果发现这种说法并没有充分的科学依据，蛇雕的羽毛也并没有毒素，根本不像古人们描述的那么可怕。不过也有人提出了疑问，既然蛇雕吃下毒蛇后也不会中毒，为什么他们每次进食完毕后都会面向太阳不停地昂首挺胸？难道这不是中毒的表现吗？有很多人认为蛇雕的这种行为其实是为了感谢太阳神赐予的食物，不过这种说法未免有些过于神话了。随着人们的深入研究，蛇雕之所以会做出这样的动作，其实是因为他们在生吞毒蛇的时候，对方并没有完全死亡，所以会在蛇雕的体内不断的蠕动，试图获得逃生的机会。而蛇雕如果放任他们这样做，必然会威胁到自己的生命，因此就不得不控制自己身体上的肌肉，不停地与之对抗，直到毒蛇彻底失去挣扎的能力。所以蛇雕吃下毒蛇后不仅不会中毒，甚至还能够直接把毒蛇压制的没有反抗的能力。这样看来，他们与其他的毒蛇克星相比确实比较强悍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你认为蛇雕能不能稳坐毒蛇杀手的位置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